看了一下评论，有位叫爱吃花椒的喵酱，好像是个女的，说四郎点播92年全国象棋个人赛最后一轮，胡荣华对许银川。简单介绍一下，当年胡司令是47岁，已经获得12次全国冠军了，也是没有松懈继续征战。许仙当年17岁，手里还没有冠军呢，但已经是很有名气了。好了，棋友们，先看开局。双方前几步走成了中炮对反攻马。跟大家讲一些历史，这反攻马怎么来的呢？在1957年，朱建秋先生他写了一本关于象棋开局的书，这里面对反攻马的阵势呢有所涉及。1958年，上海的何寿安先生也写了一本书，对反攻马做了一个专题，结论呢是反攻马难以抵御当头炮。之后好几年呢，反攻马在重大比赛中基本上销声匿迹了。到了60年代中期，胡司令开始对反攻马进行研究探讨，并且呀在实战中取得了比较好的结果。再往后，反攻马就登堂入室了，成为主流布局了。哎，胡司令发扬光大的。咱们接着走，司令玩了一个五六炮，很常见，黑方出车，红方跳马，平炮亮车，红方挺兵活马，黑方也冲卒，红左马盘河，黑方上士。此处红方有两大分支，一个进右车过河压马，司令选择第二个起横车，他给视角炮加根了，黑方不能走进车过河了，红方可以冲兵踩车。本来平车是捉俩，现在炮有根，逃马就行了。这个棋红方优势太大。许仙是出车对子儿，换了踩掉车9平7，看对手怎么动啊。他要是鞭炮发射，那红方就去马踩中卒，以暴制暴。许仙也没走，他跳的马，那红方不踩了，先进车给兵加根，不着急慢慢来。黑方补象，红方再冲中兵，黑方巡河车，红进兵过河，很凶，吃掉，红方上马登卒。这步棋里面事儿不少，要是此时黑方进卒过河，那红方就去踩鞭炮，你不能用底象踩马，红方可以打中象，对吧？那只能说退车给他捉死了。这个时候红方在进兵过河，黑方还是不敢吃，因为红方会鞭打二怪，你看这玩意儿中士动不了。来吧，看实战。许仙呢没冲卒，他走进炮过河，司令还是去踩鞭炮。这里呢不着急吃，平炮搂一将，红方垫车，黑方用象踩马，紧接着把中炮换掉，拱了坐掉，抓二中象，这里再一落。现在红方车马炮，黑方车双马，司令老谋深算呐，马上到残局了，他不想轻易的对兵，走了一步退车。许仙踩脚躲开，黑方将三路马朝上跳，红方补象跳马过河踩车，往这边弄用炮打马，上不去啊，再退回来，红方补士跳马又来一脚，这回好了，右边没点，放到七路，黑平车占肋，红方跳马踩俩，这又是一波交换。好，车炮对车马，红方多个兵，许仙冲边卒，司令平炮锁定。那现在黑方能动的子儿只剩马了，往回蹦，称势，冲边卒，退炮，跳马，进车抓，再回来，平炮打边卒。关键吃完之后吧，下底能将，当前局面有个和棋的机会，黑方可以进车抓俩兵，一个都跑不了。许仙呢还是想再看一看，他落象，这回红方不能发射了，人家黑方一冲卒抓炮，下底还不带将，红方不合适。红方平车到左侧，锁定了边卒，
同时还有下底抓象，黑方就飞到中间，红方上士，黑方调整车的位置，红旗平炮，下底一将电士，黑方的马要丢，往上蹦，平车，再跳，退车，后退，撑士，再退，出来放个风又回去了。司令过河试探一下，许仙平车抓士，红方又拽到左侧，就是说假设黑方把士做掉，红方就将军呐，电士丢马只能电车对吧，那就砍了，必须用老将吃啊。红方在平炮打边卒，没人保护他，对手马的位置很差，红方最起码多两个兵甚至是三个，还是有些胜算呢。这士呢不敢轻易吃，许仙跳马离开炮口，这回能杀士了。但这回红方又不干了，过来跟马，往上跳，退车，再回来，双方就在这纠缠。司令摆炮，又去研究这个边卒了。黑方还是退马，你只要发射，我就进卒过河。红方平车，这个士还是不要，敢吃我就打边卒，而且这一次丢俩，这也不行啊。平车在这走闲，哎，他给马位置给占了。红方再把炮弄过来瞄准马，黑方只能跳到其他位置，下底将一军电士，拿罗盘一算，往后退三步，这个风水好，黑方上士底线少了一层，红方摆炮要打边卒，下底可是带将的，那黑方在弱势，平炮走闲，车八平四站肋，黑方弄过来抓士，红方再摆炮打边卒，弱士平炮，棋友们我悄悄地说，又来陷阱了，黑方不能去吃士啊，红方一捉马就丢了，没有点，退车都不好使，红方这一顶，下一步平炮打马怎么办，没招。好了，看实战，那这马想活下来只能补士了，平炮，他是想进车捉马，一逃红方在下底炮，许仙落士，让底线厚实一点，红方进炮顶马，士四进五，进车捉马，只有一个点，炮击中象，哎呀，道老给突破了，黑方出老将，红方落士，对手捉了几下炮，好了，要做出选择了，如果求稳可以进车过河抓双兵，红方也是没什么招，实战他平到了这个位置，这棋不如那进车，司令摆炮，卒贵兵贵收尾，现在过兵可以不着急，反正没中将，先成个底炮，老将回攻，这光有个底炮也不行啊，得把车弄过去啊，平一步，黑方车将电士退车守住要道，红方过不去了，本以为司令会过兵，猜错了，他落个士，这棋下人猜不透，黑方补中将，红退一步车锁住马，敢跳就吃象，那没棋走，车九平四，这不能过兵啊，黑方一抓炮那兵就没了，红方也挺为难，平车到边路，用象欺负一下，后退，黑方来个倒马，把车啊挪到中路，许仙用车捉了几下炮咱不说了，反正最后是对子儿，司令不可能换呢，他往右平，黑方抓炮平两格，补中象，进车，退车，退炮，抓，逃，用马踩一脚，红方再退，抓炮，放在老大旁边，哎，有点齐了啊，落士，进炮，补士，平炮，跳马，平车抓，那就对捉，先躲一下啊，
黑方跟，再夺，逃马。呀，司令说你这个点选的好啊，进兵过河拱马，彩兵我就砍象。黑方不同意，逃马。红方平兵，黑方进车抓兵，红方进车欺负一下这马，黑方掉头抓炮，沉底，黑方马二进四，这步貌似有些问题，红方给底士干了，吃炮，红方又砍马，多兵这个棋大优，不敢换，只能朝上跳，那这白打个士太开心了，平炮。黑方抓兵，红方车六平七，要抽将，赶快出将，下底往上走，炮将称势，攻不忘守，退车保兵。黑方换路线，平车捉马，往回弄，进一步车，控制黑方的马，这走啥呢？落象，平车，马身后是象。那彻底不能动了，这里有走闲，用兵撞马，只好放这儿啊。红方退炮打卒，这七路卒也要不保，补一手，抓象，退车看，进一步车，平车要杀兵，退炮，坐掉对子儿，司令砍象捉马，往上窜。平炮一将，落士退炮，这个棋形咱们经常见呢。黑方要换，曲先车三进二，红方兵贵，把这个一收，称势将殿下，兵贵拱马，跳回来，车捉车保，落士将，黑方弄走，这不就完了吗？车炮双将，补士丢马。唯有亲自垫了，红方兵贵走闲，兵贵，黑方卒贵踩了，砍象将垫士，退车抓象补士，许仙杀象，胡司令弃车砍马，一招毙命。至此黑方认输，这是双将必须用老将吃，红方称势在将，这不能对脸啊，唯有垫车，红方一打给整没了。这盘棋呢，就是说双方都想赢，中局的时候如果许仙一心求和，那肯定不是这个结果。这是92年，93年许仙就获得了首冠，如愿以偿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希望我们下期再见，不要忘记点赞。